今天的碗好多，面包烤好了。宝贝们，起床咯，快起来刷牙洗脸。好哦，妈妈，我起床了。妈妈，我也起床了。嘿嘿，早餐在桌上了，刷完牙快点来吃，不然你们上学会迟到。好的，没有问题，妈妈。刷好了，跟我过来。怎么还少一个？小雨呢？小雨，你怎么还在睡？我数到三，你再不起来，假日就不能玩平板跟手机。哦，好啦，我起床了啦。妈妈，我早就起床了，我刚刚只是躺在床上想事情。不要废话这么多，快去刷牙吃早餐。好啦好啦，我去刷牙了。亲爱的，我先去开车子过来，等下叫小宝贝们在门口等我，我再送他们去上学。好哦，路上小心。快点快点，你们吃完了没有？妈妈，你不要一直催啦。老师说吃东西要细嚼慢咽。对啊，妈妈，你这样子会害我们消化不良耶。没错没错，你们快一点吃，不要在那边废话。妈妈，一大早不可以生气哟，这样运气会不好。对啊对啊，而且生气会长皱纹耶。好痛哦！你们赶快吃，继续聊天，慢慢吃的。假日就不可以玩平板跟手机。糟糕，妈妈生气了，我们赶快吃啦！奇怪，爸爸怎么还没到？爸爸到底在搞什么鬼？这样都要迟到了。妈妈，爸爸的手机没有带出门，一直在响。真是令我傻眼。妈妈，我发现爸爸也没有带钥匙出门耶。哪里？什么？你们一早都要让我生气就对了。妈妈，真的不要一大早就发脾气，运气真的会不好哦。你给我闭嘴。是谁按电铃？我去看看。我的钥匙不见了。你钥匙在这里啊，你放在家里。原来在家，我还以为我掉在路上。赶快带他们上学去。母老虎要生气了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没有，我没有说话。宝贝们，我们走吧。走吧走吧，赶快去上学，不然被老师骂了。头发好乱哦，来整理一下。都是你们害我一早生气，又多了几条皱纹。奇怪，是谁按铃？你们不去上学上课，又回来干嘛？妈妈，你真的累坏了，你忘记今天是假日了。对呀，妈妈，你真的太忙了。我搞错日子了吗？那你们等一下可以玩游戏了。哇，今天是我生日吗？妈妈，我爱你，祝你永远漂亮，我不会再惹你生气了。哇，谢谢你，宝贝。妈妈，我帮你捏捏按摩，以后我会帮你做家事。妈妈，我以后会赚很多的钱来给你花哦。妈妈，以后我会自己起床，不用你来叫我了。这不是本来就应该自己起床？你们一下让我生气，一下又让我哭，不过妈妈也是最爱你们了。宝贝，我们一起唱生日快乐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妈妈生日快乐，祝妈妈生日快乐。我来许愿，希望宝贝们都健康长大。那我们开动吃蛋糕咯。我们今天来带妈妈一起出去玩。哦耶，出去玩了耶，太棒了，可以出去玩了。等等，亲爱的，可以把出去玩的钱折抵成现金给我就好了。哪里？哦，
想出去玩啦，妈妈。今天的小剧场就演到这里咯，感谢汉克、小小珍珍、小哥、医生陈孝宇和小小贝拉一起合作演出哦。你们是不是跟影片一样，到假日的时候才能玩手机平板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。小哥的频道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哦，喜欢请按赞订阅，我们下次见，大家拜拜。